在 low 带跳伞3个月后，我终于拿到了跳伞 A 证。我告别了基地的教练和我的 host， 继续南下。虽有不舍，但这里并不是我的终点，旅途还需继续。第一站便是优胜美地。上一次去是6月份，旅途刚开始的时候，当时脚受伤，只是走马观花看了一些景点。这次去准备去徒步一下 Nevada Fall， 更深入的体验优胜美地的美。秋日雨后的 Yosemite。依然在熟悉的 Tent Only 的共享营地扎营。第二天去爬了 Nevada Fall。本来这里有一条登顶 Half Dome 的路，只是10月份的时候就封路了。如果想来的话，一定要在夏天来。
离开优胜美地之后，去拜访了来时住过的 Michael 家，受到了他们的热情款待。他是一个赛车手，上次从他那里听说了巴哈1000越野赛，现在比赛将在几天后开始，所以我准备去观战了。他们家好温暖。She's heavy. I know.